也不是咽喉炎、肺炎等等。那这个时候不明原因的这些咳嗽，我们可以去医院做一个排查，看看是否会有肺癌的可能性。尤其是那些肺癌高危人群，比如说长期吸烟的中老年人，还有如果您原来的一些咳嗽的性质发生了变化，比如说有的人长期吸烟会有间断性的咳嗽，但是如果有一天他的咳嗽呢由间断性变为了连续性，那要提高警惕，及时的去医院做好检查。如果咳嗽具有以上的这些特点，那也并不代表一定就是得了肺癌，只是说肺癌的可能性会比较高，所以要及时的去医院就诊，以做进一步的检查，去明确诊断。有时候我们一点小小的疏忽，就可能会造成无法挽回的伤害，因此重视症状那是必须的，了解一些相关的知识也非常有